我们看这题目，化简下列各式。首先我们看第一小题，我们要化简 x 平方加 x 减12分之 x 平方减1乘以 x 平方减 3x 减4分之 x 平方减16。好，那我们写原式，这等于 x 平方加 x 减12，我们分解成这是 x 减3乘以 x 加4，x 平方减1，这是 x 平方减1的平方，我们分解成这是 x 减1乘以 x 加1。那 x 平方减 3x 减4，我们分解成这是 x 减4乘以 x 加1。那 x 平方减16，这是 x 平方减4的平方，我们分解成这 x 减4乘以 x 加4。那这时候我们看到 x 减1，这约不掉。那 x 减3也约不掉。那 x 加1跟 x 加1约掉。x 加4跟这 x 加4约掉。x 减4跟这 x 减4约掉，所以呢，我们回答这答案是 x 减3分之 x 减1，这个答案。接着我们看第二小题，我们要化简 x 平方减25分之 x 平方加 x， 去除以 x 减5分之 x 加1。那么我们写原式，这等于这是 x 平方减25。分之 x 平方加 x， 然后呢除以 x 减5分之 x 加1，就是乘以它导数，也就乘以 x 加1分之 x 减5。那么这时候 x 平方减25，我们分解成这是 x 减5乘以 x 加5。那这里呢我们提出 x， 所以这是 x 乘以括号 x 加1，那后面乘以就是 x 加1。分之 x 减5，那这时候我们看到，这相乘结果呢，这等于 x 减5乘以 x 加5乘以 x 加1分之 x 乘以 x 加1乘以 x 减5。那么我们就看到，这 x 加1会约掉 ，x 减5会约掉，我们留下这是 x 加5分之 x， 这个答案。